说清唱清唱清唱，动南经理有可能帮我们在这边为观众工商服务一下吗？什么歌啊？好，来，哎，点歌点歌哦，哎，你看现在张栋梁说要点歌了，赶快把你想要听的哪一些歌赶快点出来哦。别再进入爱情，给朋友的话，还有给朋友的话，给朋友的话，别再进入爱情，不多，好像是不是比较多给朋友的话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别再进入爱情，北极星的眼泪，小乌龟，我们就来唱，我们唱个别再进入爱情好了，毕竟我们最近还在打这一波歌。好，这几天，这几月，这几年，我不怀念这一刻，这一分，这一秒，你在我前面，回忆多痛苦又被发现。我不愿，我不要，我不想在相同的地点搁浅，你的我的他的旧情划清界限，我过得很好，不要打扰，这一刻安静就好。哦，太好听了！我这次拿到专辑的时候，这是专辑第一首歌嘛，对不对？我就对这首歌印象非常深。